这一两年的时间下来，大家都比较喜欢环绕的效果嘛，所以有后环绕跟没后环绕，我觉得在这一题这边其实就有一个很明显的答案，就是在2025年，其实我已经就蛮不推荐单支型的桑巴了。当然，如果你的预算是在1-2万左右，像 LG 的 S70TR， 它已经做到2万出头了嘛。那我们之前有开箱一些，不管是 JBL 或是什么雅马哈，就是他们已经慢慢的开始做这种2万块左右的环绕桑巴了。所以相对起来，以前呐，如果在5-6年前你要有环绕的桑巴，其实可能都是真的是很贵的，5-6万块的。但你看到现在一个大家的这个整组的有环绕的桑巴，它的整体的价格是在下降的。